有活动的时候您不买，没活动的时候您嫌贵。刷到视频的朋友们注意了，注意了！我敢说还有很多人一辈子都没吃过正宗的梨膏糖。它是精选砀山的雪花梨榨汁，再搭配薄荷胖大海、罗汉果甘草等草本料，通过古法熬制25斤鲜梨才熬制1斤梨膏，还有丰富的 B 族维生素和多种微量元素，吃了呀特别好。我们家的梨膏糖呀，全部是纯手工制作的，不含任何添加剂，吃到嘴里清凉舒爽，连呼吸啊都变得凉飕飕的。老人和小孩都特别爱吃，点击下方链接就能买，全部都是现熬现发，包邮到家。